我讲一句韩剧话、韩国话好了，안녕하세요。안녕하세요，我也会讲哦，虽然讲的不是很好哦，看韩剧还是有收获的哈。是。那今天呢，要上的这2道呢，就是在韩国他们就是家家户户几乎很家常，对不对？对，很家常，很家常。可是要怎么样做的好吃，还是有它的 pebble 哈。真的。所以我今天其实我也准备了这个，为什么？看韩剧的时候常常呢就。凉拌冬粉，对不对？都用手，比如说他们那个 할머니 在做的时候，할머니 婆婆的意思，对。然后我们就会抓来吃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那个场景今天就要在我们的节目里面呈现了。那我们赶快请王老师来跟大家分享哦，怎么样做出这一道呢非常好吃的这个凉拌冬粉？好的。那我们这个凉拌冬粉哈，我们就是这个是干的哈，我们是用地瓜淀粉去做的。那我们现在首先是就介绍这个是冬粉，那这个冬粉了以后呢？我们就在做之前，我们要用冷水去泡个30分钟。好，那我们的香菇哈，就买了个新鲜香菇哈，就是这样子切哈，就切个差不多1公分大小就好了哈，就这样子哈。也是切这个大概0.2左右的这个厚度，是差不多，对。那是用新鲜的香菇，对。看个人啦，如果是你觉得不喜欢香菇的人呢，你也可以那个杏鲍菇也可以。杏鲍菇用丝，不用就切了，用丝的方式，就很快了。好，王老师呢，他生在韩国，但是呢，后来又移居到日本啊，那现在又移居到台湾啊，可谓是这个3个地方啊，他都住的很长的一段时间哦。是的，所以不是只是普通的这个婆婆妈妈哦，他现在在台湾是教这个我们的这个韩式料理，对不对？但是之前呢，在韩国、日本都开过餐厅。是的，所以是非常非常专业哦，不是婆婆妈特辑里面的这个妈妈，是非常特别的妈妈。然后就放在一起哈。那我们再切洋葱，洋葱我们放多一点哈，比较好吃哈。好，那我就把这个放进去了哈。好，我们要煮7、8分钟。对，只要把这个冬粉盖住像水就好了哈，就是这样就 OK。那我这个大蒜是，用沙拉油炒一半，留一半的是我们凉拌的时候就放，因为冬粉是凉拌冬粉嘛，就是这样子哈。红萝卜的话，我不会放在一起炒，因为它会染色。那红萝卜我就分开就是放点油炒一下，其他的话我统统给它一起就是炒在一起哈，就这样子。好，7分钟到了哦，谢谢，刚刚好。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教你们哈，是它的 Q 度、弹度，这样拉一下的话，它就有可以了。还会稍微淡的，用力的话淡一点点的时候呢，我们马上对。哦，对，我们就可以马上就捞出来。哇，这么长还不会断？对，那样表示就是它有 Q 弹度刚刚好。然后呢一捏呢，它还会马上断掉。是的，那就表示又熟了，然后又 Q。是，如果是你一拿出来，就是拉长的时候，拉它的过程当中的时候，马上断掉的话，那已经来不及了，那你就太软了，就失败品这样子。那怎么办呢？那就没有救了。只能吃。王老师好可爱，他说那就没有救了，不要再把这些东西混进去了啦，重新来。我比较对这个非常就规模比较要求比较高，所以我的同学就知道我要求高的。一定要这样子哦，不然的话你拌出来就糊糊的嘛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现在就要马上拿去洗个3、4次了以后，把水沥干，把这个冬粉沥干就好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就来看我们这个凉拌这个粉丝哦，到底呢它的要好吃，除了刚刚我们在浸泡、在煮，还有冲完水之后，还有哪些要注意的地方呢？如果是你觉得真的是今天要摆盘有个漂亮的话，我就建议用盐巴把这个就烫出来就好了，不用去炒。好，那我们这样倒上油哈，我们要做一下炒凉拌冬粉的动作，这样子哈。好，大蒜的话我就先放一半哈，放一半了以后呢，先给它炒了以后呢，我再放洋葱，哈，先放洋葱再炒一炒，洋葱哈放多一点哈，凉拌冬粉是味道是好吃的这样子。再放一点香菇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会放一点盐巴放上去，准备的盐巴哈。
我们这个凉拌冬粉呢，炒的时候不要用大火，因为你炒大火的话，它这个洋葱就会变黄哈。真的，洋葱如果用火比较大的话，对，我还以为是品种的关系嘞。是，那我就洋葱的，我比较喜欢用那个进口洋葱，它比较有脆度。就是我们这个洋葱不要煮的这样子糊糊烂烂的。对，不要用慢火。那我们这个是 pepper， 就是说，韩国啊，它不太会用大火去炒菜，用差不多慢火去炒就 OK 了。它很注重就是说外观的好看这样子哈。你用快火炒的话，就是它把那个洋葱啊就炒焦了，就变黄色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尽量我们炒的时候注意这一点就好了，这样子。最主要我们是把这个洋葱的这个辛辣味炒掉了哈，然后它的甜味还有它的脆度还是要多少留一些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是的。那你看我们这一次，因为我们这个的话，是那个菠菜嘛哈，那我们就因为菠菜是很快熟的哈，那我们就最后再放菠菜呢。我最后一道我就会放那个青椒，对，青椒就是黄红椒啦。对。老师这边还有一片。对，其实这个菠菜哦，我在日本住的那段时间呢，我就注意到说，日本人吃非常大量的这个菠菜哦，因为菠菜它有非常丰富的这个铁质嘛。是的。那很多营养专家就是说，哎，你吃菠菜呢，当然就尽量少跟像豆腐之类的合在一起吃，是的，比较不容易结食。当然。好，那平常的时候呢，这个菠菜啊，我觉得是他们日本人真的是几乎每餐都会吃到这个菠菜哦。是。那尤其女人哦，她因为铁质的含量非常的丰富哦。那你像韩国女人也是长得很漂亮，你看王老师就知道啊，身材又保持得好，皮肤也漂亮啊。就是这个菠菜呢，我也觉得在韩国的饮食里面呢，是好像真的是少不了。我这次去韩国就注意到说，哎，韩国的饮食呢，其实没有像台湾这么的多彩多姿。其实算是比较单调，为什么？因为全部都是泡菜嘛，都是辣的东西。是的，所以很多人去一次韩国就吓到了，说很好玩。可是为什么天天吃泡菜？对我们这种就是说不是那么常吃辣的人来讲呢，是会比较辛苦啊，真的。所以最后我们就天天去吃人参鸡。我们韩国也是啊，吃菠菜它不会跟牛肉一起吃在一起，也会长结石。对，豆腐也一样。那我们对一个豆腐、一个牛肉和菠菜不能吃在一起的。所以呢，我们也蛮讲究这一点的哈。各国有各个文化都不同哈，吃的菜也。反正我们这个传统啊，有一些婆婆妈妈她说不出什么科学的数据，可是呢，哎，他们的饮食其实很符合科学。是的。哇，这样子颜色就漂亮了。对，很漂亮了。老师这样还不行吗？我看好像已经都很烂了。可以了，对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放到这里面。我们最后一道就是再把红萝卜，炒一下就 OK 了。放沙拉油一点点就好。那我们最后一道是炒红萝卜，对。其实这一碗菜好像已经很好吃了，老师。是。很多营养啊，像其实我们在这个营养上面呢，并不是说你要吃的多么贵的这个食材啦，而是就是说你要非常的均匀呐。所以现在很强调说，哎，我们每餐啊最少要吃9样的食物哦。是的。这个9样的食物，当然。比如说你吃糙米，它就已经一样了嘛。是，这个油不算哦。是，你不能说把油也算进去哦。是，所以你看，像我们今天这个杂菜里面，我们有多少东西啊？红黄椒算1个，然后还有洋葱，还有菠菜，还有蒜头。这里面还有香菇，就已经有5样了。好，所以说我们家庭主妇，尤其我们台式料理，我们常常。以前啊，就是说在乡下，我们都是炒个菠菜，顶多放个蒜头嘛，就2样。对，然后再弄个鱼，就只有3样。其实我们一天只大概
一餐只吃了4样，他们说最少一餐要吃9样啊，3餐下来要27样，才是比较就是说营养会均衡啦。对啊，所以做这个凉拌粉丝的话，我给它算一算，有红萝卜，就有5样了，对，再有芝麻就6样，是。然后这个呢，又是用什么材料做的？哪一个？这个是什么淀粉？刚刚老师讲我忘了。地瓜淀粉，那是用素薯还是用地瓜做的？地瓜，用地瓜，那也算一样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今天这一道菜，光这一道凉拌粉丝呢，最少都有7样了。是的。哦，那我们就放在这里哈。所以也不是很熟，对不对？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因为它切得很湿，这样子应该可以。那这了以后呢，我们把香油放在这里面，先倒一半。好，先倒一半，不要全部倒。倒一半倒一半了以后呢，这样再把酱油的话是全部倒上去。因为要颜色这样子哈。再好就这样子，先给它这样拌好，好。我发现韩国人也吃很多的香油哈，老师。对，几乎每一个料理都有香油。对，韩国香油特别香。那我今天带的这个芝麻也是韩国芝麻。可以试试看哦，味道不一样。是吗？很香，很香，不一样，有它的香气味。确实是不太一样。我觉得品种也跟平常不太一样啊。它长得比较小，比较像我们的那个藜麦，就是小米嘛。是。对，我们平常的这个芝麻呢，长得比较椭圆一点，对不对？也比较扁。真的不一样。大家可能知道韩国产什么最有名呢？我最喜欢呢就是松子。你喜欢松子哦？对，哇，真的是，尤其有一段时间我很爱做那个松子软糖啊。是哦。但是韩国的松子真的是价钱非常的贵哦，一年一年一直涨。所以后来有一个韩国朋友呢，他每次来台湾呢，就送我最顶级的那个韩国松子哦。到后来我都收到不好意思，我说我都不知道要送他什么，他说不打紧，我们韩国什么没有，松子最多了。对。那我现在给它晾干以后，我等一下用戴手套去给它拌一下，因为为什么要手套呢？韩国有一句话，妈妈的手，妈妈的手来拌菜的时候，那味道特别不一样。我们的小孩子也是啊，在外面吃和在家里面吃是都不一样的，因为妈妈煮的菜，他们从小吃，不是说我煮菜好吃啦。小时候啊，他们已经吃习惯我的菜，很幸福哦，每天可以吃妈妈做的菜哦。真的，我觉得韩国妈妈真的非常非常的了不起哦，每天都在做啊，对不对？做完泡菜，做人参鸡做完了又要腌，哇，尤其在做那个腌那个大白菜的时候啊，是，简直是全村的人都要过来一起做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都100公斤、200公斤嘞，差不多11月中旬开始，然后剥那个蒜头啊，对，哇，永远都在剥蒜头，还有了在洋葱，对，少不了这一些。我们家的冰箱2/3都是泡菜。那请问一下，你们家的冰箱这样一打开，会不会都是泡菜的味道？有哈，很难了。就算你把它密得再紧哦，是真的。那我去韩国，我有一次呢，经过一个那个餐厅哦，是它为什么会吸引我？当然，它也是网络上很有名，就是它一进门口的旁边呐，就像我们韩剧看的，全部都是那个瓮，里面都是，然后都是那个盖子，我感觉自己好像大长今哦，走在那个路上面。是，对。现在乡下也是啊，就是阿嬷他们自己也在做，都是瓮。那很漂亮，下雪天的时候你看真的是。对，我觉得那个时候就感觉我真的来到韩国了，尤其看到那个瓮哦。是。那我想下雪的时候那个景观也很特别，对不对？每一个瓮上面好像盖了一个白毛巾一样。是的。你看老师还没有戴这个手套，我先戴起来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实在是。你要试吗？对。好，那你来试好不好？我教你怎么做，好不好？好，怎么试？这个是多梦幻的一刻！我看韩剧，每次看到那个。할머니在那个할머니对，奶奶啊，在那边弄的时候，然后她的孙女啊这样子。对了，我这个年纪当然不可能是孙女了，因为我奶奶已经过世了，但是我还是很想要吃看看这样子拌出来的这个凉拌粉丝。是芝麻的话，我就放一半哈。那香油的话，我就全部倒上去了。哦，这时候就全部倒了。对，就是韩国香油就是很重要。好，那请你拌一下，这样就 OK 了。就用手吗？对。那我们用手的时候，我先告诉你一个，好，我来吧。我们韩国的手都是妈妈的手，怎么来拌菜？
菜哈。我们拌菜是有技巧的。好，我就这样一下哈，是这样子了以后呢，好，用手是这样子看一下哦，就这样子。哦，这样子的话，全部都拌上去了哈。哦，了解吗？所以不是像我这样子去抓哦，它是顺时针，然后往下这样。是，还有那个大蒜，那个新鲜的还没有放。对对对，还有最后一道是这个大蒜这样子哈。就这样了以后呢，瞬间这样子给它拌，你不要用力去拌，你用力去拌的话，它那个有一个草腥味就会出来。啊，我们在韩国说为什么有的人的凉拌冬粉这么好吃，有的家的凉拌冬粉这么难吃啊？厨娘家的就是刚刚这样子抓出来的，一定不好吃。不会，是有人要告诉这样，就是这样子哈。那个我们就这样子了以后呢，这样子，哈，就这样子。很明显这样子哈。哇，这一集的重点其实在这里啊！对，我们看韩剧都不知道那些老奶奶在那边这样子，还以为说是这样，原来不是哦，是这样子的。对，轻松一下。所以妈妈的手是非常温柔的哦。是的，有爱心，有爱心的。对对对，就很好吃的。哇，这看起来就很好吃哎！你可以尝一下。对啊，他们吃的时候不会像我这样这么的文绉绉啦，都是这样子，然后就对。味道出来了吗？好好吃哦，真的很好吃哎！我刚刚还很担心说，你那么多酱油下去会不会好咸啊？不会，不会。然后那么多油，对不对？可是，哎呀，吃下去一点都不油。老师，你也来一个吧，像大长今的动作啊，这样子。老师，你说我穿那么漂亮，厨娘是没有形象啊。再来一次，我们一起来好了，好不好？对呀，原来韩剧就是这样子，对，太好吃了。完全没有形象，嘴巴旁边都油了。맛있어요。맛있습니다。哎，这句没学好。哇，真的很好吃哎，我如愿以偿。好，就差不多了哈。好，那雷公撒上芝麻。不过今天这一道粉丝呢，已经让我太惊艳了，而且也这个了了一个夙愿。是。